快点，拿红梅，再2块豆皮。拿吧。来，你听我讲啊，后你给我介绍的对象还1.75米，咋的了？横着也要1.75米。哎，我还有个姐。哎，可拉倒吧！二妞，拿张照片。拿吧。再拿2包3C的。没吃饭。给钱。多少钱啊3块7。先找钱啊？红啊，来包粉黄雪梅。好。哎，我再要2根豆皮儿。来吧。6毛是吧？哎，等会儿啊。走吧。红啊，宝贝，干啥呢？粉黄雪梅，你干啥去？你胖哥这不进去了吗？我给他邮寄点东西。进去了。啊，我不跟你说了，我先走了啊。哦，走吧走吧。妞儿，妞儿，老公，来。胖子说，妈妈把信寄给胖子。胖哥去哪儿了？进去了。啊？干啥事儿了？他还欠我好多账没给呢。想啥呢？进厂了，吓我一跳。给我拿2包带鲜意面，再拿个霸王丝。好。来，妞儿，拿包抽水啊。走了，妞儿。去胖子家了啊。